牙齿痛，今晚上真晚上。吃这么快干什么？因为我刚开播，给大家做个自我介绍哈。我是来自湖北武汉的，这是我的妈妈。我妈妈生了5个孩子，我是老三。我是老三哈，家里面有4个女儿1个儿子，但是我妈妈没有重男轻女，我也不是伏地魔，我弟弟比我还能吃苦。我线下有个鱼摊，卖鱼卖了13年。我跟我的2姐还有我的妹妹有个鱼摊，我弟弟自己一个人有个鱼摊，我的大姐嫁到外地去了啊。我365天，我天天都直播，一天是3份工作，这是我的第2份工作，白天还有主业。欢迎你们来到我的直播间，如果说你们有时间来湖北武汉啊，来我这买东西我给你打5折。这是我的小号，这是我的大号。我弟弟是老4还是老5？你猜？你可以猜一下。我是94年的，刚开播，我们一起突突屏幕上人，好吧？谢谢你们，能不能上到1万个人？外面还有2000个宝宝没进来，能不能上到1万个人？哎呀，这是个人喜好啦。再来一条，这是自己做的，要教程进粉群哈。酸奶是直接倒到碗里面喝的哈，浓浓的酸奶。家里卖鱼，打5折呀！我没说打5折吧，宝宝。我是94年的，00后扣1，90后扣2，80后扣3。让我看一下有没有跟我一样90后的。是毛孩子在底下叫啊，有2只毛孩子在底下打架，不是呼噜的声音，亲爱的。球球，00后扣1，90后扣2，80后扣3。哎呀，00后比较多，90后94年的也有啊。这里有个福袋。直播间马上1万个人了，外面还有200个人没进来，外面公主快进来。我比较努力，因为我每个月给我爸爸妈妈都花米子，都给他们米子，然后还有小房小贷还没还清。球球，不要吵架。马上1万个人了，亲爱的们！哎呀，我的天呐！外面还有3个人没进来，就1万个人了。可以看一下球球吗？可以。公主们，听说500个人同时点赞，这个地方就会变成黄色。来，我们来做个互动数据，好不好？太大了，这条鱼吃完。1口吃完，挑战1口吃完，点到10万，让我妈妈把球球抱起来给你们看一下好不好？我数3个数一起搓一下。3，昨天点到30万，其实2，今天点到10万就行了，好吧？谢谢你们。1，真爱粉有没有？500个宝宝有没有出来愿意我点10下的？谢谢你们。不讨厌的点点关注，谢谢你们。汗毛到4万，妈妈。黄了，双倍，妈妈。谢谢你们。手怎么那么丑？我手裂了，这地方要裂了。因为早上凌晨天气冷，我们这几天武汉在下雪，所以说好冷，冻了。谢谢你们。